公司有一个奇怪的规定，晚上最后一个离开的人要大喊一声我关灯了，然后等上10分钟才能关灯离开，否则人就会突然消失。妹妹对此不以为然，直到有一天她加班到凌晨2点，公司只剩下她一个人，她不想等太久，直接关掉了灯。从那以后她就失踪了。悬疑文千万，Y E占一半。小 Y 温馨提示：调低屏幕亮度，小说分解关灯正文要来喽。进入新公司的第一天，人事杨姐一边带着我录指纹，一边严肃地说：对了，小石啊，你们部门经常会加班，你要记住，如果你是晚上最后一个离开的人，一定要先在门口大喊一声我关灯了，等上10分钟再关灯离开，切记啊，千万不能直接关灯走啊。我把拇指按在屏幕上，不动声色地笑了笑。为什么呢？会有什么脏东西吗？杨姐僵了僵，像是被什么惊了一下，她转过头，表情复杂地看了看我们周围，随后压低声音：别问了，反正不想不明不白人间蒸发的话，照做就是了。我这也是为你好，若是旁人听了这怪力乱神的话，顶多也就笑笑，不会当回事。但我知道他说的是真的。半个月前我妹妹失踪了，她曾在短信里跟我提起过，说自己所在的公司有一个奇怪的规定。作为一名坚定的唯物主义者，她没有当真。可是那天晚上她给我发消息，说自己加班留在最后一个离开公司，当时整栋楼都已经黑了，他又急着回家，所以他不想再等10分钟，直接关了灯。然后我就再也没有他的消息。父母亲因为妹妹的事简直快要疯了，他们次日便报了警。警察很快调取了监控，却发现妹妹当晚在公司关灯以后的画面莫名消失，没有任何篡改记录，就是平白无故没有了。之后10几天，警察也没有查到任何妹妹的生活痕迹，银行卡、信用卡、身份证，什么动静都没有。妹妹消失得干干净净，仿佛人间蒸发。父母实在是没有办法了，才会找到我这个从小就被视作异类的姐姐回国帮忙。这或许就是所谓的病急乱投医吧。我应了下来，既然警察都查不到任何消息，最好的办法就是直接进入公司内部打探。我投了简历，参加面试，很顺利地进入这家名为深网的公司。眼见杨姐避而不谈，我决定从其他人下手试试。技术部有个程序员叫月谈，每天他都加班很晚，基本上1个月有20天都是他最后一个关灯，他总能知道点什么。我作为新人，请大家喝奶茶，假装随意坐他旁边，他很拘谨，但态度却很温和。我把奶茶放到他桌子上，随便寒暄了几句，便问起了关灯的事。月哥啊，杨姐跟我说了咱们公司的禁忌，那是真的吗？我听说你经常最后一个离开公司，难道都照做了？就没有例外的时候，月哥脸色瞬间变了，他直勾勾地盯着前方，仿佛看到什么恐怖的东西，嘴里呢喃：我没有，我什么都没说，我什么都没说。突然他浑身发颤，右手按上左胸，指尖绷得发白，他脸色骤然灰败下去，额头上渗出细密的冷汗，张了张嘴却发不出声音，身体沿着椅背往下滑，视线开始涣散。坏了，他心脏病发了。我扶着他的肩，大声问道：你的药在哪儿？药呢？他死死扣着胸口，摇了摇头说：他警告我绝对不能说，绝对不能说。还没等我反应过来，月谈便陷入了昏迷，公司叫了救护车，把他送去医院。下午杨姐带来消息，月谈状况不好，短时间可能无法再来公司了。月谈的反应让我非常意外，他肯定知道点什么。周末我带着水果前去探望他，却被拦在了门外。护士说病人不能受刺激，需要静养。我坐在走廊的长椅上，一时不知道如何是好。石原，真的是你啊！我抬头，竟是小时候的玩伴沈芷。原来沈芷是月谈的主治医生，他告诉我月谈患有先天性的心脏病，做过大动脉转位手术，他的体内是有植入式心律转复除颤器，也就是 ICD 的。所以那天虽然他突发心律失常，但是很快就恢复了正常。目前他的身体各项机能都很正常，只是不知道为什么人就是不醒。我想了想说，会不会是大脑的问题？植物人不都是大脑的问题吗？沈芷摇了摇头，和植物人还不太一样。神经科的主任给他做了高分辨率 MRI 与脑电图，所有脑部功能都是正常的，但是他的神经元活动异常活跃。进一步的神经功能成像显示，月谈大脑中负责启动觉醒与意识整合的关键网络，尤其是默认模式网络与前额叶皮层之间存在着一种强烈的功能性的神经抑制。我面无表情地看着他，说人话。沈芷一愣，不好意思地笑了笑，就是他能醒过来，但是他的大脑在阻止他苏醒，或者说他自己抗拒苏醒。我定定地看着沈芷，月谈不愿意苏醒，是在害怕什么吗？昏迷前他说过，他警告我绝对不能说，这个他又是指什么呢？月谈如此害怕到心脏病发，说明他肯定见证过违反禁忌的后果，而若是他见证过后果，就说明他也曾犯过和妹妹同样的错误。可为什么妹妹整个人都消失了，而月谈还能正常上班呢？他们之间到底有什么不一样？喂，石原 ，Hello。沈芷见我发呆，伸手在我眼前晃了晃，我回过神，看向他，真没想到你回国了，而且还进了深网。我偏了偏头，怎么，你知道深网？沈芷微不可见的挑了挑眉，算是吧，我知道他们有个很奇怪的职场禁忌。我点点头，是啊，我妹妹因为这个失踪了，我正在调查。沈芷惊讶地瞪大眼睛，什么？10月失踪了？我没说话，他沉默地看了我一会儿，突然伸手握住我的肩膀。石原，我觉得有点不太对劲，我有种很不好的预感，你还是别查了。我摇了摇头，你知道的，我这个人从小就不太正常，我天生情感淡漠，小时候不合群，父母也不太喜欢我，只有10月对我还不错，所以我不能放任他不管。我看向沈芷，怎么，你是个医生啊？难道还怕这种都市怪谈不成？他愣了一下，你说什么？我说你是个医生，怎么害怕都市怪谈啊？怎么了？哪里不对吗？沈芷眉头都快拧成麻花了，他魂不守舍地呆立了半晌，直到我忍不住拍了拍他的肩膀，才回过神来。石原，我想起了点东西，我要去验证一下，你等我，我一定把10月带回来。我心里一沉，你发现什么了？我和你一起吧。他怪异地看了我一眼，不行，还是我自己去吧。
相信我。没等我说话，他起身就走，一边走一边摘掉了脖子上的工牌。奇怪，沈芷怎么会知道我们公司的事？但看他态度坚决，我也没有阻拦。可令我没想到的是，第二天我给他打电话，没有人接。我急匆匆赶到沈芷家里，他妈妈困惑地看着我，这孩子没回来啊，应该还在医院加班吧？他经常这样，我又赶去医院，依然没有寻见他的身影。沈芷也失踪了。我原本不想惊动沈芷的家人，可是就算我瞒着，他们早晚都会知道。况且如果早一点报警，或许还能多一点机会。于是我跟沈芷的父母同步了消息，在确认到处都找不到沈芷时，他的家人报了警。只隔了半日，警察便查到沈芷昨天在医院和我分开之后，竟然直接去了深网。他在总裁的办公室待了一阵子，出来的时候脸色铁青。紧接着他没有离开公司，而是跑去了茶水间。他在公司的茶水间等了一下午，一直等到了晚上。等到公司最后一个人离开后，他才从茶水间出来，把公司的灯打开，又突然关上。而他关灯后的监控莫名消失了，和妹妹10月当时的状况一模一样。警察有些焦虑，对待沈芷父母的态度相当严肃。这到底是怎么回事？为什么沈医生会去深网？没有指纹登录，他是怎么进去的？他和总裁什么关系？沈母哽咽着说，深网的总裁郭鸿燊是我弟弟，阿芷在深网实习过一段时间，但是我也不知道他为什么会去找他舅舅啊。沈芷父母情绪几近崩溃，不似作假，他们是真的不明白发生了什么。而我却想起昨天发生的事，沈芷是在听我说了什么之后才突然行为异常的。他说自己要去验证什么，紧接着竟然冒险违反了禁忌。他到底发现了什么？难道说公司的禁忌和深网的总裁郭鸿燊有关系？我回到公司找杨姐要了一些公司过去的宣传资料，结合查到的一些网络资料以及和沈芷父母的谈话，我得出了以下结论：深网科技早期是一家游戏创业公司，沈芷的舅舅郭鸿燊和朋友于海网两人白手起家，做了一个极有创意的游戏。游戏出了预告样片以后广受好评，郭鸿燊四处奔波，一举拿下了海外的投资。游戏上线后大受欢迎，公司越做越大，还增开了除了游戏部门以外的其他业务。我和妹妹所在的广告部门就是那个时候成立起来的。但几番融资后，股东也越来越多，有些股东认为游戏目前太过保守，缺少与时俱进的市场价值，要求郭鸿燊和于海网多增加一些刺激的噱头。于海网作为公司的技术骨干，对这种要求嗤之以鼻。几番谈判之后，于海网和股东们彻底闹掰。他计划带着自己精心升级后的游戏准备离开深网，可就在这个关键的档口，于海网却突然因病去世。作为于海网的至交好友，郭鸿燊痛彻心扉，他最终决定关掉游戏板块的业务，直接放弃了上市的机会。由于当时的深网主要盈利都来自那款游戏，游戏下架以后，公司效益直接腰斩，最后规模越来越小，变成了如今这个只有几十号人的小型广告公司。而沈芷是在公司转型后才来实习的，当时他还在犹豫到底要不要继续学医，想在实习的过程中见见世面，寻找人生的其他可能。那时候深网和一家医疗器械的厂家合作，制作一些用于宣传推广的物料。我专门研究了一下那家医疗器械公司，他们当时推出了一款可穿戴式除颤器。据说于海网本人也患有先天性心脏病，但却因为自身免疫力低下，不能使用 ICD。或许是想到曾经的好友，如果能有一款很好的可穿戴式除颤器，或许便能躲过死神，郭鸿燊才会选择代理这款产品吧。可是这一切和公司的关灯禁忌又有什么关系呢？我揉了揉发酸的眼睛，抬头一看，窗外已经完全黑了下来。原来不知不觉我已经查到了深夜，现在公司里只剩下我一个人了。我站起身准备离开公司，突然想到了公司的禁忌，更理智的做法应该是顺从规则，等到我拥有了十足的把握再做危险的事。可是10月已经失踪了半个月，真的有这么长的时间让我慢慢查吗？更何况沈芷显然知道更多的真相，而他也已经失踪了。结合目前我所了解的，或许找到沈芷，问清楚更多的细节才能破局。想了想，我拿出手机给一个国外的号码发了一条短信，发过去不到2秒，跨国电话便打了过来。我没有接，揉了揉酸痛的眉心，手指附上电灯的开关，砰一声脆响后，四周一片黑暗。我感到一阵眩晕，像是乘坐没有任何通风的海船，上上下下必须用尽一切力气强忍着不吐出来。一道道乱七八糟的光线闪过，眩晕终于停止，我缓缓睁开眼，发现自己依然站在公司门口，但是情况有点不一样，顶灯没有开，唯一的光源来自那些本该熄灭的电脑屏幕，但它们散发出的不是正常的亮白色，而是一种病态的昏黄的幽光，像无数盏即将燃尽的油灯，把整个办公区浸泡在一种陈年老照片的色调里。空气里弥漫着一股难以名状的味道，像是某种东西在缓慢腐烂，却又混合着一股浓烈的像是铁锈和消毒水混合的金属腥气，让我刚刚平复的胃部又一阵翻搅。我向前迈了一步，熟悉的瓷砖却传来怪异的触感，它变得柔软而富有弹性，像某种潮湿的厚厚的苔藓，又像是活物的皮肤。我漂亮吗？突然我的面前出现一个长发的女人，冒昧的提问吓得我心脏直接漏了一拍。我眼神逐渐对焦，看向我面前这个用口罩蒙住脸的女人。我漂亮吗？她又问了一句。借着微弱的灯光，我看到她长长的睫毛和大大的眼睛。漂亮，我忍不住回答。女人直勾勾地盯着我，眼睛缓慢地弯曲起来，像是在笑。接着她伸出修长的手指，捻起耳边的绳子，缓缓摘掉了口罩。我不禁倒吸一口凉气。她上半张脸是正常的，而嘴巴却像是被什么利器剪开了，又被重新缝合在一起。缝合的伤口让她的脸看上去像是在笑。这个画面好像有点熟悉。这样呢，还漂亮吗？女人又一次张口，咸水从她开裂的唇缝中流了出来，夹杂着看不清是血还是肉的粉红颜色。我直接看傻了。我漂亮吗？她又问了一次，声音沙哑又尖锐，刺得我耳膜生疼。我脑子飞速运转，突然想明白了，这个场景在哪里看过？这
不就是日本一个很出名的一个都市怪谈裂口女吗？都市怪谈，难怪那天神只听到我说这几个字，像是想起了什么，原来公司的禁忌和都市怪谈有关系。但我来不及深想，我面前的女鬼又一次提出了相同的问题。我记得在日本的传说中，遇到裂口女想要活命，只有2种办法，一种是回答普普通通，或抛出发蜡转移其注意力。我手上也没有发蜡啊。于是我强忍恶心的感觉，尽量看着女鬼眼睛，对她说普普通通。女鬼似乎愣了一下，成功了。下一瞬，她脖子僵硬地动了动，嘴角猛地向两侧再度撕裂，仿佛整个下巴都要脱落，黑色的粘稠液体从裂口渗出，而她手中竟凭空多出一把巨大的锈迹斑斑的剪刀。不漂亮吗？不漂亮吗？她的声音扭曲变形，挥舞着剪刀朝我猛冲过来，我肾上腺素飙升，转身就没命地向后狂奔。你不是想让我笑吗？我现在随时都在微笑啊，为什么不漂亮呢？那剪刀的寒光一瞬一瞬闪过我的眼前，我丝毫不敢懈怠，拼了命地在走廊上狂奔。身后的剪刀开合声和疯狂的一语紧追不舍，脚下的触感黏腻而富有弹性，它们蠕动着，似乎在帮着裂口女将我往后拉。就在我感觉那冰冷的锐器即将触及后颈的瞬间，旁边安全通道的门猛地打开，一只有力的手将我狠狠拽了进去。砰！门被迅速关上，隔绝了门外可怕的声响。一只温热的手掌死死捂住了我的嘴，将我所有的惊呼都按了回去。黑暗中，一个压低的声音在我耳边响起：别出声。他还没走，是神指，仿佛过了好几个世纪，门外的声音才渐渐远去，最终消失在走廊尽头。安全通道内令人窒息的紧迫感稍稍缓解，神指捂着我嘴的手缓缓松开。黑暗中，我能清晰听到他粗重而压抑的喘息。他猛地转过身，双手抓住我的肩膀，力道大得惊人。借着安全通道绿色的指示灯，我看到他脸上混杂着震惊和后怕的复杂表情。石原，你疯了？你怎么进来的？你是不是故意不遵守规则关灯了？我拨开他的手，动作算不上温柔，揉了揉被他抓痛的肩膀。是啊，不进来的话，怎么想办法找到10月？又怎么找到你呢？他像是被我的话噎住了，瞪着眼睛看我好几秒，半晌后才难以置信地摇头。你到底知不知道这里有多危险？10月已经出事了，现在我也……难道你不害怕吗？害怕这个词让我微微偏头思考了一下。心脏在胸腔里平缓地跳动，那是生理性的应激反应，但内心深处那种被称为恐惧的情感，似乎确实被一层无形的隔膜挡住了。我没有害怕的情绪，应该说，我生来就没有什么情绪起伏，没什么好害怕的。我陈述道，仿佛在说今天天气不错。神指闻言，脸上肌肉抽搐了一下，最终化为一个极其苦涩的笑容。你真是……别废话了，我打断他，现在不是探讨我心理问题的时候，告诉我这究竟是怎么回事？你到底查到了什么？又独自冒险想要验证什么？神指深吸一口气，努力平复了一下情绪，随即他背靠着冰冷的防火门滑坐在地上，也示意我坐下。那天听你提到都市怪谈4个字，我就觉得异常耳熟。他低声开始叙述，语速很快又很轻。后来我想起来了，当初我来实习的时候是公司转型初期，我帮忙清理旧物，偶然在舅舅办公室的角落里看到过一些被遗忘的旧资料，是关于他们最初创业时那款游戏的。那款游戏，他顿了顿，似乎在组织语言，并不像对外宣传的那么简单。它升级版的核心是沉浸式体验，虚拟现实技术，你知道吗？鱼海网借助这个技术，让玩家去亲身体验各种都市怪谈。玩家需要在游戏里遭遇并破解来自世界各地的怪谈故事。刚才那个追杀你的裂口女就是其中之一。原来如此，所以当我不经意间提起都市怪谈时，他才瞬间打通记忆的关卡。我当年其实偷偷玩过那个游戏升级的内部测试版。神指的眼神有些飘忽，陷入了回忆，非常真实，非常有意思。那种游走在恐惧边缘的刺激感，是放到现在也是任何游戏都无法比拟的。鱼海网他简直就是个天才，但是不知道为什么，在他去世以后，这个已经近乎完成的升级版却被舅舅彻底封存，最终没有上市。他的声音低沉下去，带着一丝困惑。所以我怀疑，是不是鱼海网心有不甘，他倾注了心血的作品没能见到天日，所以他留下了某种诅咒，或者说他将这个未完成的游戏以一种我们无法理解的方式固化在了这家公司里。当有人违反那个看似荒诞的关灯规则时，就会被拉进这个真实的致命的游戏世界里。他抬起头，目光穿过了我们刚才逃进来的那扇门，门外此刻一片死寂。我是个医生，只相信科学，但刚才的裂口女就是最该死的，令我无法反驳的证据。如此说来，我们现在相当于被鱼海网的亡灵拉进了游戏里，那只需要通关就能出去了，对吧？我尽量寻找着破局的办法。神只有一瞬间的恍惚，但最终还是点了点头。应该是有个问题。我蹙起眉，回想起刚才惊心动魄的一幕。我记得日本的怪谈里遇到裂口女，面对她的问题，只要回答普普通通就好了。我按照规则回答了，为什么她还要追杀我？听到这个问题，神指有点尴尬地抠了抠我脚。据说当时鱼海网在设计游戏时，觉得普普通通这个词对女孩子来说是一种冒犯，他就把这个怪谈的规则给改了，要回答很漂亮才可以。也就是说，虽然是体验都市怪谈，但解密方式却会随着设计者本人的意愿更改，那这根本就无从参考啊！仿佛知道我的无语，神指近乎讨好地说：“所有的副本我基本上都玩过一遍，我知道大部分的标准答案。”我沉默地看了他几秒，又想到一个问题：可是他为什么要设置关灯这个禁忌呢？你玩过游戏，那些副本里面有这个设定的怪谈吗？神指也皱起眉，没有。这也是我想不太明白的一点，在我玩过的测试版里，绝对没有关灯后等待10分钟这种莫名其妙的规则。他的话音未完，这片狭小黑暗的寂静突然被打破，噔噔噔，楼下突然传来不急不慢的高跟鞋声，有什么东西顺着楼梯走上来了。我屏住呼吸，绷紧身体，和神指互相借着力站了起来，本想着偷偷打开安全通道的门，神不知鬼不觉地退出去。可是下一秒，楼梯拐角处突然出现一张深棕色皮肤的人脸。